家好，我是歌手周深。听着古建芬老师的歌，你的 DNA 是不是跟着疯狂的动了起来呢？我记得小时候童年的必唱歌曲一定是歌声与微笑，现在还在耳边里响着。随着卧龙吟的出现，所有三国演义里面关于卧龙先生的画面和他的故事也都一直会出现在我的脑海当中。没想到有一天能够有机会现场给大家演唱，在这里也邀请大家一起来感受跨时代的金曲。三月八日晚八点，锁定北京卫视、新浪微博、京东直播，京东晚八点音乐会，属于你，属于我，属于每一个永远年轻的朋友们，让我们一起来相会吧。